心地应。步入云霞体上衣，降龙波，解虎袭。两孤金环明历历，不是彪形虚是迟。如来宝藏清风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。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银赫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破达空，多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